今天是你的阳光男朋友穿的。去到每一度，點解總會有得嘈？難道繼續困死陰濕小氣度？我有一路，清楚找我有幅圖，行話數來任你講卡都好做。走去一個冇壓力嘅地方，盡情釋放洗練人嘅眼光，黑色白色唔使睇人面色，現實空間擁有無窮面積，有出有落，星空降落，一幕又一幕如無生命必要重現，邊一幕最值得回味快樂？世世代代一個一個部落起落，邊度着落？降臨福地，地球人已經忘記幸福，冀美太空旅程一步落。